大家好，我是阿帕奇 CN 的片刻。然后今天的话是接着讲随机森林的项目案例。项目案例的话，今天主要讲解的是声纳信号分类，然后项目的概述，主要是国外的两个人，然后在研究使用神经网络的声纳信号分类中使用的一个数据集，任务是训练一个模型来区分这些声纳信号。开发的流程的话，如下几步，然后我们会对这些步骤进行一一的讲解。第一步，收集数据，我们是根据他们提供的一些文本数据，然后进行分析。然后数据的格式如下，前面都是特征，然后后面是它的目标变量。然后的话，我们会对这个数据的话进行一个格式化，进行格式化转换，进行类型转换。然后第三步的话就是分析数据，然后只是手工的验证一下数据与输出的是否一致，是否跟我们理想的数据一致。接下来重点的话，我们就要讲训练算法。在讲到训练算法的时候的话，我们重点要讲到几个点啊。第一个点的话就是样本数据随机无放回抽样，用于交叉验证。好，谈到这个地方的话，其实是什么意思呢？第一的话，首先的话，我们会指定数据集，我们要把一个大的一个数据集分成多少份，然后让这一份让这每一份随机组成一个叫什么训练数据集和那个测试数据集。这就是他所说的一个交叉验证的一个方法，就是我们就像类似于高考一样，有可能你只有一次机会，但是有的时候不能说明你的综合实力，所以说交叉验证的话就是给你多次机会，比如说我给你5次机会，然后算这5次的一个平均分，然后算出你的模型的综合评分，就这个意思。那么的话，具体的过程是怎么做的呢？我们简单看一下。首先的话，我们将比如说我们现在分成 n 份，然后的话，我们每一份的大小是这么多，然后随机的去在这里面进行抽取，抽取完了之后的话，获取它的 index， 然后放在一个这个集合里面去，然后得到一个集合之后的话，比如说我们现在有5个集合嘛，就是我们要分成5份啊，假设要分成5份，然后的话这样就得到1份。1份的话放在一个数据集合里面去，然后一直放5个数据集，放这个集合放满为止，然后进行返回。这个地方要注意啊，要注意一个点啊，因为我在测试的时候，我有时候不太理解作者，就是我们在写这个地方的时候，作者的一个想法，他是采用无放回的一个方式，但我发现的话，它的一个召回率非常低啊，然后我采用了一个有放回的一个模式的话，发现提高了15到20个点，就是准确率。我们会在下面的一个测试案例里面去讲到这个地方啊。好，现在的话，我们重点来了啊，就是随机森林的话，它跟其他的算法，或者随机森林最独特的地方的话，第一的话就是它的一个数据的随机化，第二个的话就是它特征的随机化。现在我们要把这2个重点是讲清楚。它数据的随机化是怎么做到的？其实作为一个工程师吧，我们其实就很容易很清楚的了解到，我们随机抽样完了之后的话，抽样的目的的话，就是为了让我们的那个数据更强壮一点，对吧？更多样性一点点，更随机化一点点，对吧？那么的话，它在这个地方的话，就进行随机的一个抽样，然后然后得到一个训练样本，这样的话就保证我们的那个数据更健壮，模型训练出来的模型也会更健壮一点点，更有说服力一点，也就是我们现实生活中非常简单啊，非常简单，但是它这个效果是非常好的。然后特征的随机化其实跟数据的随机化很类似啊。特征的随机化是什么意思呢？比如说我们现在有10个特征。我们特征随机化就是说，我们指定，我们说，这个数的话，我们只要5个特征，或者6个特征，或者7个特征，然后随机的去训练，这样的话就保证我们在
通过一些特征，然后去训练的话，保证我们有一些隐式的特征也能用到，把这些数据所隐含的一些数据价值更能体现出来，这就是它的一个优势啊。它的做法也非常简单，你看一下啊，这个地方啊，比如说我们设置了假设 n 个特征是吧？然后 n 个特征里面从全量的特征里面取完之后的话，然后取它的索引，然后 append 进去，这样的话就得到了随机化的一个特征。完了之后的话，干嘛呢？它下面是干嘛呢？它就是说从这些特征里面选出一个最优的一个叫什么？最优的分类特征就 OK 了嘛。那么的话，大家说，哎，怎么去选呢？是不是？那么如果说大家前段时间学习决策树很认真的学完之后的话，你会觉得哦，这个好简单哦。但是如果说你不清楚也不要紧，是吧？我们现在简单说一下，它是这个地方的话，怎么去选呢？首先的话，我们对数据进行便利成每一行，对吧？每一行的话，我们取出这一行对应的 index， 就是它的 value， 对不对？这个是它的 index， 这个是数据集。那么的话，我们就会找到这一列所有的特征，对吧？可以找到吧？这个 index 对应的所有的特征，这个是当前列的一个 value 值，然后进行比较，比这个 value 值大的放左边，大的放，无所谓吧，大的放小的放左边，大的放右边啊，一般这样啊，然后得到一个 groups， 对吧？然后通过基尼系数，然后去计算一下你得出来的那每一行是吧？每一行的一个基尼系数，然后求出这个数据集里面的这一列的最优的一个基尼系数的值是什么样子的。那么的话，我们现在重点的话要讲什么呢？不是讲基尼系数的公式或什么东西，那不重要。重要的是怎么去使用基尼系数的一个标准吧，就是一个标准吧。我觉得，就是说，举个例子吧，就是左右两边的数据集越一样，那么的话，数据的区分度越不高，那么基尼系数就越大。什么意思呢？就是类似于两个黑帮一样，它们的规模是一样的。那么的话，我们真的无法区分这个两个黑帮哪个厉害，对不对？那么的话，这样的话区分度不高的话，就导致我们做那个分类的话，其实效果不好。所以说，我们要选出最优的话，就是找出区分度最高的，这样的话才能找到一个最优的一个特征。所以说，我们类比一下，就是我们左边或者右边的话相差比较悬殊的话，那么的话这个基尼系数就会更低，也是我们想要的一个最优特征。好，这个地方讲完之后的话，我们要开始讲那个随机森林了。那么随机森林的话，其实也非常好理解，因为它只是个集成方法嘛。它的难点的话是我们刚才讲完了，数据的随机化，特征随机化。那么随机森林，它让人难理解的话，就是说它是由多个数集成在一起的。这个地方很难，其实不难，对吧？它不难的地方是在于它就是对多个数进行一个选举。那么选举这个概念的话，就是投票，对吧？比如说10个人里面，比如说有6个人说霆哥是吧，是个坏人是吧？4个人说他是个好人，那么的话我们就认为他是个坏人，对不对？这就是选举的意义。那么的话，这个tree 的意义的话，就是这个意义，对吧？你看一下 build tree， 对吧 ？build tree 的话，大家可以看一下，因为很简单啊。大家如果不懂的话，可以看一下第3章的视频；如果懂的话，可以直接看代码就 OK 了。然后的话，我们在这个地方的话就得到了 n 颗 tree， 对吧？然后的话，我们会对这个 tree 进行一个预测，比如说现在来一条数据，霆哥过来了，我们判断一下他是什么样的人，对吧？这个地方 backend 的话，它就是干嘛呢？它就是对所有的数，对吧？预判的结果进行求一个出现次数最多的，然后返回出来，就 OK 了。最后的话，我们得到10个数的结果，综合的结果就是好人，对吧？或者坏人，然后把结果全部都返回过来，就完了。其实觉得是随机森林真的很简单的，就完了。然后测试算法了，测试算法我们讲什么？讲那个它的一个叫什么？叫评估，测试的评估。那我们评估一下这个模型怎么样，对不对？那模型好还是坏，是吧？我们怎么评估呢？我们评估一下它的准确率，是吧？召回率我们暂时不考虑，我们一般考虑它的准确率。那准确率更简单了，我们刚刚不是在随机森林这里已经得到了所有预测结果吗？然后这些预测结果只需要跟
真正的结果进行对比一下就 OK 了，对不对？是吧？好，我们看一下吧，走一下这个流程。第一个的话就是进行随机的叫什么？数据的随机抽样，对吧？就是我们所说的交叉验证那种方式。然后这个地方的话就是训练数据，然后测试数据和训练数据这个地方，因为随机的嘛，刚刚最开始说过了。然后的话，这里有个 sum 这个函数，大家也可能不太理解。我这里有一个测试案例，大家可以看一下，它是类似于 UNIOR 一样，大家一看应该能看懂啊。然后的话，我们会对那个测试集进行一个处理，然后就是把最后一列的那个已标记的，然后处理到当然你不处理也可以，对吧？因为它会覆盖掉，对吧？是不是？只是说写出来的话，大家看着会更明显一点点。然后这个算法的话，就是我们刚刚说的那个随机森林，然后得到预测结果，然后跟真实结果进行比较，然后计算一下它的一个是吧准确率多少。然后的话，因为我们是有一个叫什么间断性嘛，我们考虑一个间断性，就是进行一个分成多的份进行一个随机比较嘛，这样的话就能求出它的一个综合结果嘛。这样的话你更有说服力一点嘛，就类似于高考一样，你考试失败了。难道你就没能力吗？不是这样，对吧？有可能考5次是吧？然后我们综合评分，觉得你确实还不错是吧？我们肯定看综合成绩嘛。它这个交叉验证的目的也是在于这个地方啊。然后最后得到 n 个结果，对吧？就是你设置的那个份数，对吧？这个。然后下面的话就是使用算法这一块，如果你感兴趣构建一个完整的应用系统的话，从案例进行封装，当然你也可以参考我们的这个代码啊，我们的代码在这个地方是吧？大家可以点击是吧，跳转过去玩一下是吧？那现在的话，我要给大家玩一下，看一下这个效果是怎么样。刚刚还埋了个坑是吧？埋了个坑说这个地方的话，这个地方哦是哪个地方？这里吧。我们说这个地方的话。是吧？能不能有调优的地方是吧？我们看一下运行一下。首先的话，我们先看一下这个函数在什么地方。是在这个地方对吧？我们最开始的话采用无放回的方式，然后进行运行。我们看一下效果怎么样。其实我刚刚也跑过了。好，结果看出来了啊，61。现在看它跑吧。看它跑的时候，我们扯一下淡吧。今天的话也录了很久啊，感觉非常累。然后其实跟大家讲解的话，其实就简简单几分钟吧。但是录制的过程的话，其实是非常累的啊。就是有的人说，你们怎么录这个鬼样子是吧？其实要是你来录的话，也许你连这个鬼样子也做不到，真的。所以说，相互理解一下吧。然后，如果你们有觉得是吧，录的不好的地方，提建议吧。希望这个东西越录越好吧。然后我们也是那种，就是兴趣爱好吧。希望大家通过这种方式的话，交更多的朋友吧，然后一起去做一些牛逼的事情嘛，对吧？你怎么还没跑完？它有点慢啊。它的准确率的话是60多，看见没有？60多，61吧，反正是比较低的。然后这个数，我们发现这个数越多的话，它准确率也在慢慢的上涨，对吧？还是很慢啊。我看录多久了？录了14分钟啊，这是非常长的。对了，我还继续扯着淡嘛，还没跑完。就是前一段时间的话，录制了一个线下的一个版本，就是那种大家一起聊天，然后去录制的那种教程。好像有很多人的话，好像不太感冒啊。所以说我们今天的话，专门录制了一个线上课，就类似于课程版的，是方便那些是吧？觉得想怎么说呢？就是说节约时间吧，就是觉得更专业一点，更像上课那种模式吧。他们不喜欢扯淡的那种模式，所以说就录制了这一版
然后只讲重要的内容，不扯淡，不提问那种形式。怎么还没跑完？那继续扯吧。希望这一版本的话，就大家会更喜欢一点嘛。然后的话，我们也在更新这个文档，把这个文档写得更通俗易懂一点，然后把重要的一些内容的话都贴出来。我们不像以前再去讲那个代码了，因为代码里面讲太多了，然后容易是吧？太浪费时间了。你讲一个的话，将近快半个多小时了吧，太耗时了。现在全部讲了差不多1个半小时。对，我们以前讲的话，将近1个半小时吧，非常久。怎么这么慢？下一个是几棵20树棵树。好啊，终于完了。好，我们看一下。你看一下啊，它的准确率的话是一直在涨的，看见没有？它的原来是准确率的话，平均得分的话是61，后来的话涨到了64，然后最后的话20棵树涨68，也许还会涨。那么的话，你树再设多一点，是吧？但是我们看一下，我们把这个地方改一下哦，改一下的话会有一个意想不到的一个结果。我那天无意中测着玩啊，发现的话提高了很多点，我们看一下。好，我们看一下啊，第一棵树的话就非常明显了，原来是60多是吧？61，现在直接涨到71，涨了10个点，对吧？后面还继续啊，等它，这个比较慢。哦，对了，让我们继续说吧，就是我们在录这个过程的时候的话，基本上都是用 Python 录的，然后后面的话会有空啊，因为录这个视频太耗时间了，然后我们会更新那个 sklearn 的一个使用情况，就是你以后的话就不用写这么多代码，然后直接调用现成的一个 API 进行使用，方便我们后面的话做一些模型训练啊、测试啊、干嘛的。然后最后面的话，把 sklearn 这一块的话，我们后面视频啊或者代码录制完之后的话，然后会去 follow 是吧 ？follow 那个 TensorFlow 那一块，然后把 TensorFlow 那一块的一个教程或者也学完，因为这一块的话，我们文档的话基本上已经翻译完了，大家有空的话其实可以去看一下，我可以给大家点个看一下吧，现在还没完。sklearn 这一块的话，我们这一块的话基本上翻译完了，翻译了一个粗略版本吧，这里，然后大家有兴趣可以看一下。然后 TensorFlow 这一块的话也翻译完了，也是一个粗略版本。然后等我们这一块录制完之后的话，会更新这上面的文档，然后更新最新的一个文档吧，然后组建一些学习活动，然后大家一起学习吧，就是让更多的朋友的话，感兴趣的朋友在一起学吧。这个还是很慢啊，继续说吧。后面的话更多的话是组建各种机器学习的一个学习活动吧，希望感兴趣的人是吧越来越多，然后大家一起扯扯淡吧，一起交流这个机器学习吧。我们在这一块机器学习这一块的话，还需要一些有想法是吧？想去分享的人是吧？然后来负责管理这些模块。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去跟我们私下的一些交流，私下的进行交流。我们的那个关于我们的介绍啊，就是这个啊，可以加群，然后联系群主，对吧？然后呢，去交流一下你的想法。然后，如果你想负责是吧这一块，或者是参与这一块的学习活动，都可以去联系我们，是吧？然后关于我们的一些介绍啊，大家都可以看一下，吹吹牛逼是吧？交交朋友是不是？哎，好，完了。好，我们看一下啊，我们看一下准确率的话是非常明显的。第一个，如果是一棵树的话，涨了10个点，这是非常明显。然后2棵树，你看一下，涨多少个点啊？10几个点啊？又是到了83，将近20个点吧。然后后面的话就有一个是吧？到了80就回退了一点点，对吧？就过礼盒的是吧？所以说，
给大家演示了一下这个结果啊。所以说优化的时候的话，我们尽量的话是吧？前辈的东西的话，你可以参考，对吧？但是也可以改测一下，对吧？说不定有一个意外的惊喜了，对不对？好，今天的话讲到这里，然后今天讲到这个地方的话，我们刚刚说的那个代码的话，其实可以在在什么地方？在这个地方可以看到啊。然后具体的项目啊，具体项目在这个地方要 GitHub 上面，我是片刻。然后的话，在这个地方，如果说你们觉得这个视频还不错，或者说写的文档或者说代码都不错的话，可以给个星吧，算是对我们的一个支持吧。啊，谢谢大家。